新竹市出现一例登革热快筛阳性病例，目前血清检体已经送到实验室确认当中。下午卫生局也带队进行消毒，身穿防护衣沿着马路来喷洒消毒水，不放过任何一个角落。新竹市的卫生局接获通报，出现了一例登革热疑似病例。那如果呢，经过实验室检验过后确诊，将会是新竹市今年第一例的登革热本土病例。相关单位不敢大意，在昨天跟今天都分别做了消毒，要阻绝疾病传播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